Hello， 大家好，等会儿录。我是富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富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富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富金。如果我没有记对的话，要怪我。哦，这是谁规定的？自己的歌一定要记得歌词。然后第一首歌是硝烟四起，选择片段是硝烟正四起，谁吹响了号令？感情欲分歧，忘了爱与和平。是什么？后面。I feel crazy。不是吗？不是，陪闺蜜买新衣更有意义的前一句。前一句，你顺着来行不行？好，那就陪闺蜜买新衣更有意义的前一句。啊嗯、你唱下来吗？对，你唱出来就可以了。我刚刚对了 I feel 陪闺蜜买新衣。 No， 你刚刚你没有玩对啦，你真的没有玩对。刚刚你说的第一句你说什么？难道是个初级天的词吗？不是，是真的就是这个词。什么呀？我真的是一句都不记得了。第几个谁初粉底？对呀、啊，初粉底开心。酒倒满，灯再多开一盏，用别人剧情来填满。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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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就当做一个人陪伴。一边流泪一边撩拨。对，
车，展台上陪你等。分离这里住的却是很陌生，那时你在没有分身，而我至今还在出发。啊！八倍蹲点甩举锥，对了你说我要去。哎呀，就我现在脑子一片空白，你知道吗？沉浸在眉飞色舞和那个摇晃的红酒杯。你说我要结果。啦啦啦啦，拜拜。